但这个就打高了，游击手过去啊，应该是可啊，又没接到啊，那现在是要上二垒啊，哇，今天张领勋的上垒，这应该是安打哎、欸，是，他这样子两只安打，然后都是高飞的。转播的这个题啊，有些东西科学没有办法佐证的时候、哦、这就是玄学了。这球有一手是移动了很长的一段距离哦，那这个要怎么讲，就变成说要其实有一手没过去的话，这球的落点会跟他第一支安打一样，你看董敏轩还是跑了很长的距离，然后落点一样在线边哦，就也没有因为说他前面那一次安打，所以董敏轩在这一次调整这个站位哦。但这球是距离更短一些些了，就他两次都打这种冲天炮在边线附近，然后都变成二垒安打、嗯。哇，今天他这样叫神功护体，是是，这主角光环。哎呦，那现在是要换，好像是要代跑吗？代跑吗？嗯、对啊，因为。那待会还有杨鸿钧可以来蹲补啊，因为没有人出局啊，现在可能会需要有得分的保险进来追加分数。那今天没有先发的林立，这时候来代跑，好点的，但是有机会传吗？没有，还是只能抓打者。对，这个本来就是今年陈靖厉害的地方，没错，用力打没有打到整个球反而会没有，哇，有结果，高高的、欸、有没有办法传不出去了，哎，这边有奥斗、哦、差一点点啊，这一个小犹豫啊，哦，这个要赶快哦，你不选择传本垒，因为疾跑员是陈诚威啊，大意不得的，因为这个弹跳他是要高高跳起来、啊、落地之后看一下觉得有点冒险，但你看这一下很接近的、哦、是要挑战吗？嗯，那林立的话是很拼哦，还是采取一个这个头部扑垒哦，因为其实他的手肘不舒服，不知道这样扑垒的动作有没有影响。